今天分享修房旧房墙面的刷漆改色翻新、刷涂滚涂的步骤和方法，以及如何让补过的墙面有纹理。前面几集和大家分享了如何砸墙，如何用正确的工具和钻头打孔钻墙，如何把大小孔修复到看不出来补墙，还有如何修复墙面起皮脱落发霉，搞定漏水渗水修墙。今天最终篇来了，分享新房旧房的墙面刷漆改色翻新、刷墙，包括不同面积用哪种刷子、刷墙手法和注意事项，还有自己踩过的坑。砸墙、钻墙、补墙、修墙、刷墙，好家伙，我这是凑够了墙面5部曲啊！这样以后和墙面有关的问题，大家就都能自己搞定了，简直太强了。另外，这次我把从5块到100多各种价位的滚刷都买了，来一起看看它们究竟区别在哪儿，也给大家一个参考。话不多说，开始正式内容。根据面积大小和施工速度，可以分为刷涂、滚涂和喷涂。喷涂速度最快，但需要大几百买个机器，还要调漆的浓稠以及把握喷漆的距离。虽然快，但漆面没有滚刷的那种纹理和质感。工业上赶工和图省事的专业刷墙师傅用的比较多一些，家用还是刷涂滚涂最好操作，成本也低。今天主要分享这2个。毛刷大小根据你肉串多少根据你刷的面积选。常用的是3寸，毛宽70左右。毛刷主要用在小面积和边角，滚刷滚不到的这些地方都用它。滚刷分长毛和海绵的，海绵的直径细一些，短一些，吸收的漆量也一般。滚涂后很平整，没什么拉毛效果，适用于中等面积，比如家具和门改色时用。长毛的这种滚刷都是大面积刷墙和刷地用的。刷漆其实很简单，完全可以自己搞定。像4、5月、9、10月环境温度凉爽的话，和爱的人、家人、孩子一起刷也是种不错的体验。自己刷完回头改颜色修补也有经验了，成本也只是个油漆钱，能省出来很多人工费用。不同城市能省几千甚至上万不等，省下的这个钱拿来买手机不香吗？滚涂最大的特点是会产生这种肌理感，它作业时刷到最后，刷毛会有个把漆拉起来的，俗称拉毛的动作。拉起来的漆干燥后就会形成独特的纹理和质感了。刷毛越短越精细，这个纹理就越细腻，最细的会像鸡蛋壳一样。滚刷的质量、做工和刷出来的效果基本和它的价位一一对应，等下后面会有效果对比。除了毛刷刷涂以外，还有这些东西需要准备。地膜可以保护地面家具不被溅到漆，薄的虽然容易烂，基本是一次性，不过刷完就扔了。有这种厚的耐用些，但收起来很占地方。延长杆是用来刷高处和屋顶的，银色铝合金的好一些，紫色铁的这种很薄，很容易烂和生锈。油漆托盘也是必备，滚刷直接蘸漆会滴得到处都是，要在它上面把漆滚出挤匀。旧衣服、手套、帽子、护目镜也建议穿上，特别是刷屋顶时，帽子和护目镜可以防止油漆溅到头上和眼睛里。所有的漆都有味道，试了这样的防毒面积可以一丁点味道都闻不到，不在意的话用普通口罩也行。漆分底漆和面漆，常用的都是面漆。底漆的作用是为了让面漆和墙面、面漆和腻子更贴合，耐霉耐碱，类似渐面剂的效果。之前修墙那期也说过，通常都是1遍底漆2遍面漆，也不绝对，等下说不同墙面如何刷时再说这部分。另外额外准备个小桶或者饼干桶，刷涂的时候要用到它，实在没有也可以用快递盒或者碗上面套个塑料袋。美纹纸必须有，建议买这种大卷的，平时也能用到它。要用它贴开关、窗户和门框上面，这样刷漆时不会污染到其他部件，刷完漆后边沿也会特别整齐。刷半边颜色漆这种更是需要它做分界线。 OK， 工具说完了，下面说一下不同类型的新旧墙面应该怎么刷。常见需要刷墙的场合无外乎局部修补、旧墙翻新和新房刷涂，这些我都操作过，我都给大家说一下。局部修补这种最简单，刷墙边说过了，把坑洞用腻子或石膏填平，这种小面积的刷涂就好了，远了看不太出来痕迹。面积略大一些想要纹理的话，可以用这种小滚刷滚刷下。我这把是2寸的，还有4寸、6寸的，这种就特别适合用在小面积修补或者门框附近用。它刷完是和大滚刷一样有纹理的，只是注意不要蘸太多漆，不然容易刷的面积过大。再说一下旧墙翻新，估计不少朋友家墙面像我家阳台这样受潮翘起的情况。告诉你一个不好的消息，这种修复刷漆的话要整墙都铲掉，然后整墙刷。只刷局部可以吗？不行，你看似只是某一区域起皮，其实整个墙面都不贴合了。漆一打湿，滚刷再一滚，就会像这样全碎了，更不好处理。全铲掉才是最省事最效率的办法。不过如果你不介意色差的话，也可以局部刷涂，不滚涂就没事，因为滚涂会有个拉毛的拉力，而刷涂就没有，这样墙面就不会碎，但就是会有个新漆旧漆的色差。整个墙面都换颜色的话，那肯定都要铲掉重刷的。再说一下新房，新房分这样和这样的墙面，这种很粗糙的水泥墙面通常是厨房和卫生间，
这种混凝土拉毛是拿来贴瓷砖用的，不能直接刷漆，刷出来墙面毛毛躁躁的也不好看。不想贴砖的话，也可以刷完907界面剂，然后刷腻子，再刷漆。光面水泥墙也可以一样步骤。腻子在这里面的作用其实就是找平和改善基面酸碱度，也让墙面有个白色的底色和让墙面不那么吸水，这样就不那么费漆。那可不可以不刷腻子只刷漆呢？如果墙面平整度足够好，自然可以。就像第三种很常见的这种精装修墙面一样，开发商交房时上面自带了一层很薄的灰层，只刷漆的话是可以的，因为漆是涂料，也就是颜料，刷完就是个很薄的漆膜，只是个染色作用，不会有任何隐患。我这套房子大部分房间都没刷腻子，只刷了漆，现在刷完4-5年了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所以刷漆是可以的，但反而不能在上面刮腻子。刮腻子那就要全铲掉，铲到混凝土才行，因为腻子比漆厚和重，它附着在粗糙的水泥墙面时很牢固，刷在这光滑的表面就不行了，特别是天花板，非常容易哗啦一下全落下来。另外不刮腻子直接刷漆还会有个问题，就是你大概率不能装射灯和筒灯，因为没腻子找平，你侧面一打墙面，这个起伏就看得一清二楚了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身边不少人虽然刮了腻子，但师傅不负责任不打磨，墙面也是一样的凹凸不平。所以新房想装射灯筒灯的朋友，刮大白验收时记得拿手电筒侧面打光验一下。前面这些都了解后，真正刷漆时反而很简单。刷之前先检查一下墙面有没有凸起的异物，把它刮掉，桶刷拍一拍洗一洗，把浮毛去一去，拧紧伸缩杆。工作量大的话，最好给漆盘套个塑料袋，弄不完晚上给它扎紧存放，要不然只能泡水里或者洗干净，反正不能裸露在空气中，不然几小时后就会出现固体的漆膜，回头再刷就会弄得到处都是。滚刷蘸取原料的桶径1/3就好，来回滚几下就均匀了，慢慢的就会越滚越多。先从下往上，这样漆不会往下流。前几下因为滚刷漆很饱和，不用走太长距离，也不要来回反复。划出字母 W， 让滚刷上面的漆均匀涂开，然后再逐渐上下一条条排着刷。刷后面一列时要压住上次痕迹的1/4。当你听到刷刷的这种连接的声音，说明滚刷上的漆用完了，可以蘸新的了。同时它也是在拉毛。下面我们来对比下不同材质价位滚刷的拉毛效果。滚刷的刷毛常见的有涤纶、化纤、羊毛和丝光，价位越贵毛越短越密，看着越有质感。羊毛的是真的闻到膻味。不同价位堵头这里也有区别，贵点的会把它堵上，防止漆进去导致生锈和滚不动。我把墙面分了5份，整体平整度都差不多，然后逐个刷图比对。操作体验上来说，10几的、30的和100多的用着很顺手。5块的滚刷和刷杆之间是歪的，推着非常别扭，它刚好还在最旁边，就很容易刷到旁边的墙。10几、30几的都是和墙面垂直的，用着就很舒服，所以旁边墙上只蹭到一点点。我们再比对下刷完墙后的滚刷，5块和10几的刷毛都是一坨坨连接在一起的，越便宜成坨的块越大。羊毛的也一样，看不到刷毛，都聚拢在了一起。羊毛的滚刷直径没有其他的滚刷粗，毛又短，所以它吸的漆很少。其他滚刷蘸2次漆就刷完了，它要蘸4-5次才行，每滚几下就没漆了。30几的涤纶的表现很好，刷完的滚刷还能看到细小的毛毛。100多的这个自然也能看到刷毛，所以这两种从物理形态上来说，拉毛效果理应会很好。第一遍油漆干了之后，我又刷了第2遍，最后我们比对一下这几个滚刷的拉毛效果。5块钱的这个纹理最明显，又大又粗，像很多小蝌蚪一样，不好看。10几块的次之，不过也说不上多差，凑合能看。30几的就很细了，开始有点蛋壳的感觉了。50几羊毛的更细，几乎没有纹理了。100多的和羊毛的差不多，都是非常细小的纹理。最后把它们放一起，大家参考一下。刷屋顶最累，漆不能太多，刷的速度也不能太快，因为往墙面推得太快会甩到刚刷好的墙面上，往自己方向拉太快会甩脸和头上。这就为什么要戴上帽子和护目镜。墙角处我是刷完墙面后再刷的，先刷后刷感觉区别不大。门框和窗台可以刷土，也可以用这种小号滚刷，过快干燥漆膜会裂开起皮的。关门关窗自然晾干就好。如果只是小范围刷涂的话，可以参考下面的方法。毛刷要按这种握法，大拇指在前，4个手指在后面，每次蘸漆的深度不要超过毛长的1半，要在桶壁两面都轻轻抹下，不要让刷毛含太多漆。刷时从下往上，从左往右，先南后抑，边缘处难涂的部位可以轻压刷头慢慢移动，这样刷。也可以用更小号的毛刷预先刷涂四周或者精修边角。
反正目的就是让整个表面形成厚度均匀的连续涂层。其实刷墙没有特别多技术部分，也不存在刷得好或不好，就是个大面积的涂色而已，只需要些体力。漆干了后觉得哪里没刷到，再补刷几下就好了。省下的人工完全购买个不错的手机或游戏机犒劳自己，还多学了个技能。反正我的原则就是我可以糊弄我自己，但别人不能糊弄我。下期分享木家具和金属的改色，我们下期再见。